短的视频呢，给大家讲不清楚。那我今天分享一个超长干货系列的剪辑思维长视频，看不完没关系，可以先点赞收藏，以后慢慢看。我分享的思路是什么呢？就是在标题出现之前，我们来如何做一段吸引人眼球、抓住人眼球的这种快速剪辑。好，我们先看一下，这是我之前给一个游泳队做的一个宣传短片，开头前30秒的一个镜头。像这种标题之前的这种30秒的这种快剪，然后我觉得首先就是要节奏明晰。那怎么让节奏明晰呢？我这里分享几个技巧，一个就是要选好音乐，然后这里呢我就选择了一种就是节奏比较明晰，然后鼓点比较明晰，后面有起势的这种鼓点音乐，可以在我的这个音效库的短配乐里面看，我选了这么一个 opener 这种音乐，大家可以听一下。然后呢，我们要选素材。选素材呢，我建议就是把整个短片的素材浏览一遍之后呢，我们可以选择就是画面内人物动作比较明显的，然后运镜也比较明显的这种动作，然后又比较标志性的3种元素结合到一起，把它筛选出来，放到短片的开头，让大家有一个快速的了解，也能更好的去把这种观众的注意力吸引过来。所以说这是素材和音乐方面的这种准备，然后我们就正式开始进入剪辑。因为我已经剪辑好了，所以说我用这个工程文件给大家去演示一下。这个前面不到30秒的一个视频开篇呢，我把它分成了3小节。所以说呢，我们看，因为有了小节，所以短片就有了节奏的明显起伏。OK， 我们先看第一小节是怎么剪辑的。第一小节呢，我用标志性的跳水的动作作为开始，然后呢，结尾是一个大环绕的运镜作为结尾。我们先看一下这里的剪辑的小节奏就是慢快跳水是用了慢动作升格，然后快速呢是同学的呐喊声和后面一个大范围的运镜，然后加速形成了这么一个快节奏，所以说这个地方就是慢。然后在这个音效方面呢，入水之前的动作大家知道本身是没有声音的，但是我们这里面就可以加入一个辅助音效，然后我从我的音效库里面就找了这么一个电子机械的音效，给大家听一下。这个电子机械音效呢，就可以加强这个跳水动作的质感。然后落入水中，大家就该配什么音乐就配什么音乐，落入水中的音乐，拟声音效，这叫。当然，在拟声音效的下面，我还加了一个，大家看到就是这个厌恶繁重，这个其实是加入了以后呢，可以对这个落水的这个深度和厚度加强一下。大家可以去，我把这个独奏一下，大家听一下。如果没有这个音乐，大家再听一下。如果没有这个加强音效的话，那单独配这个落水的音效呢，就略微显得单薄了一些。好，我们继续，慢的镜头2个，快的镜头2个，结束了第一小节。好，那既然第一小节的末尾是快速的2个镜头，那我第2小节音乐，大家可以看到音乐是很平稳的，没有什么节奏感，所以这个地方呢就可以配一些慢节奏的镜头。这里我做了我用了几个准备动作的镜头，随着音乐再次起势的时候呢，我又找了一个有动势的镜头。你看前面那个动势的镜头是什么？孩子的呐喊声。第2小节起势的，我找了一个教练吹哨子的镜头作为这个起势镜头。所以说我们在节奏准备音乐节奏准备起来的地方呢，一定要安插一个有动势有动作的这么一个标志性动作的镜头。你看前面就是吹哨子前面就是呐喊，后面是教练吹哨子，对吧？然后音乐基本上有1、2、3个重音，然后我就配了跳入水中的镜头和那个学生扔水球动作的这个镜头。学生扔水球这个动作的镜头呢，也是作为第2小节末尾的一个起势镜头。他扔过去以后接了一个下面的一个第3小节开始又是慢，所以说你看呢，从第1节到第2节，它的节奏就是慢快慢快这样的。而快的地方呢，大家就用一个人物动作的镜头来做起势镜头。
然后慢的地方呢，我们就可以用一些空镜头啊，或者是人物的准备动作的镜头，对吧？这样有快有慢，节奏就比较清晰。在音效方面呢，就是简单粗暴一点，只要有人物动作的地方呢，我们都可以加那种嗖嗖，也就是那个后拾的音效，都可以在我的音效库里找到各种各样的这种嗖嗖后拾音效，比如这里的环绕和学生穿戴的动作嘛，都是可以用这种音效的。好，第二节的结束就是那个学生在水里面扔水球准备射门的那个动作，我也是用了一种类似于那种闪光的后拾音效，大家看到没？一闪就好像那个水球砸到你的手机屏幕上一样，我想营造这个效果。第三节呢，开始就是整个这个开篇的尾声了。然后呢，我们刚开始也是慢，对吧？然后根据音乐的节奏逐渐变快，我们就可以把镜头的时长呢，每个镜头的时长慢慢缩短，哎，缩短就形成了嘛，缩短就形成一组快切镜头了。在快切镜头里面，大家看到我也不是乱安置的，这里面有一个小技巧，重点来了，就是我们可以把一个人的动作或者某两个人的动作去把它拆分掉，然后在拆分的这个动作中间呢，我们再安置一些其他镜头，比如这里我把游泳教练教游泳的动作和这个教练手拉学员起身的动作就拆分了。拆分了以后呢，中间呢我就穿插了各种运动的特写镜头，对吧？这样子去拆分有个好处，就是大家既能够看清楚这个动作，而且呢，这个短片的这个节奏也起来了，质感就随之而来了。这是一个小技巧。最后这个镜头同样是以这个水球运动员射门的这个动视镜头和一个学员接球的动视镜头呢，我就做了一个动视匹配转场，音乐结束，然后作为收尾镜头。音效方面呢，第三节也是基本踏着音乐的鼓点前进的，我还加入了这种心跳的音效，稍微加强一点这种紧张感。最后扔球的两个动视呢，我也搭配了两种不同的这种后拾音效。最后这个学生扔出皮球，然后接一个动视的前退，哎，大家该出什么标题出什么标题。然后出标题的这个地方呢，我也是用了一个对称构图的这么一个游泳馆的一个大远景来做出标题，哎，就非常好，就非常自然。3个小节的组合形成了这么一个片头。因为这个片子整个素材不是我拍的，所以说我就找了片子里面能用的素材，按照这种动视匹配、快慢结合的思路然后搭配音效来做了这么一个不到30秒的片头。其实这里面不难发现，就是怎么去用素材匹配节奏，也就是说怎么去用素材匹配音乐的节奏。一般来说，在起势的地方呢，我们一定要加上人物的动作，或者是运镜的那种动势。然后在平稳的阶段呢，我们可以用一些准备镜头啊、空镜头啊，对，慢速一点的镜头来安置。最后呢，我们再来一些什么动视匹配，对吧？然后让短片的转场更加顺滑。OK， 这个就是一点点我对于一个短片之前一个能够抓住人眼球的这么一个镜头衔接和音效设计的思路。那如果说大家对这种剪辑的思维和技巧更感兴趣的话，可以去看看就是我自己搭建的知识灵感库里面，我所有的课程我都是按照这种就是思维加技巧的方式给大家讲解一些案例。然后呢，同时的我的音效库现在已经更新了9种大类的音效库，里面呢基本上涵盖了各种剪辑的场景的需求啊，满足了各种场景剪辑的需求。有需要的朋友可以去看一下我的音效库，也是非常不错的。那这个音效库呢，我这几周已经更新了3次了，也就是说这个音效库你买了以后，你会随着我的这个更新，你也能得到音效的更新，这难道不香吗？ OK， 这就是今天本期的全部干货内容分享，希望能够帮到你。我是秋实，下期每日一镜再见。